子行驶间，轮胎不断传来阵阵刺耳声音，越来越大声，让车主好傻眼。最后送去修理，发现居然有石头就这么卡在轮胎的刹车盘里。PO网之后，有网友表示这真的几率很小，是运气问题，还有人说是被恶作剧，可能是石头在这个轮圈里面2、3次弹掉之后，卡到这个里面。其实车子难免都会卷进小石头，通常跟轮框摩擦之后都会再跳出来，但正巧石头滑进刹车盘跟防尘片中间，才会出现异音。如果长时间没有处理，恐怕会降低刹车力道。通常是前轮容易卡石头，后轮包覆性高，比较不会发生。会直接卡住掉不出来，那个几率是非常低啦。一般的话，石头上去之后，可能它会磨损，石头跟碟盘磨损完之后就掉下来了。轮胎常见状况不外乎碰到钉子或者漏气爆胎，像这种石头卡在刹车盘里，几率实在很低，通常会被轮框撞击出来。修车人员建议尽量避免把车行驶在小碎石路段，降低石头卡轮胎几率。记者洪希宇、邱子玲台北报道。